救护车紧急出勤，左右两车道纷纷让开，唯独这一辆。只见轿车毫无动静，救护车再靠近一点，就怕驾驶没听到。老妇人看不过去，在斑马线上挥伞，也有骑士在车旁提醒，都没有用。 但这个路口大家都在等红绿灯，不少民众来这边示意，后方有救护车，甚至有民众跑来敲窗，驾驶仍然不为所动，不太妥当，那应该怎么做？就是应该要救人为最优先。很夸张啊，这样子不知道为什么有这种公众都不好的行为，这样不非常不好。2018跨年夜傍晚，在新北市永和中正路口，救护车被足足挡了一分钟，车上载的是孕妇，情况一度危急。 这名孕妇她本身有被诊断出有紫癜前症，然后有异常落红的现象，她的主治医师基本上是建议说尽速就医，她是等到绿灯起步的时候才起步，她并没有做礼让的动作。消防局认为驾驶蓄意阻挡救护车，提出检举，依法可罚3600元，并吊销驾照。虽然只是短短一分钟，但对患者来说生死交关，每一秒都是煎熬。记者林俊峰、周安展新北市报道。